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。观自在菩萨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，生离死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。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那首先我们要发愿，发愿啊，归命一切佛。所以这个我必须强调啊，像各位不是归命佛，我归命我老公，我归命我儿子。所以皈依三宝的人，你一定要认为三宝是无上的，世间尽力随缘，这是个责任嘛。但是你结婚了，你千万要归命于佛，一切都是佛的安排。婚姻很快乐，感谢佛；婚姻失败，感谢佛。这样啊，这样你就不会痛苦啊。就像你要把生命交给阿弥陀佛，开刀能够好起来很好，开刀好不起来往生极乐世界，对不对？好起来是阿弥陀佛的加持，没好直接去净土。所以各位，人活到80岁都不要生病，然后呢也不要得癌症，80岁的完了以后就直接去极乐世界，好不好啊？
当然好啊，不要这边拖啊，你要发这个愿。如果我这个身体会得癌症了、啊，就让我早一点去极乐世界。啊，如果我这个身体留下来多几年，多让我去奉献，累积资粮，对不对？但是不要浪费生命啊。啊，没有一个人不生病的。但是如果你的身体经常像今天这样手抱万斋戒，我很劝各位说，初一十五最好你们就早上来手抱万斋戒念一念十分钟，念个普门品，抱万斋戒手二十分钟念完了，大家一起念个普门品，吃个斋，然后就各自下午去做善事，好不好啊？我们请杨医师带就好了。抱万斋戒不分在家出家，只要你有守过，你就可以带别人守抱万斋戒。啊，所以我今天要带各位念的是短轨，短轨也是仪轨，这是在家人适合用的啊。十五分钟念完了，那大家念一个《金刚经》，偶尔念念《普门品》，偶尔念念《药师经》，有时间念念地藏经，对不对？啊，吃一顿素，人家基督天主教都有礼拜天，我们佛教礼拜天变成麻将天、睡觉天啊。而且这个八关斋戒本来就是按照礼拜天七天一次，初八、十四、十五、二十三、二九、三十，这个八关斋戒本来就非常合理啊，周休二日，对不对？这个六天，然后就叫我们好好守戒。守戒不是什么都不干，守戒以后是做什么都很清净，这个意思了。不管你去上班做什么，今天我守八关斋戒，一样要上班，一样要煮菜，但是我用清净心、慈悲心来做这个事情。平常你要煮肉给你先生吃，你守八关斋戒你还是要煮啊，但是因为戒的力量，你代表佛，那个肉煮它会不会超度啊？因为戒的力量啊，如果能够转化它能够吃素更好，如果不行，至少你有这个戒的力量超度它，就这个意思了。所以希望大家对持戒有这个信心。那既然要持戒，各位要发愿归命一切佛，我们要把自己的生命交给佛菩萨，好不好啊？听，交给佛菩萨，不要你的命，他要你的心。你的心跟佛的心，用佛的心在做事，那就是佛性，这就是菩提心。念一下，以佛心为己心，转凡心为佛心，好不好啊？你老公有外遇怎么办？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要转凡心为佛心。你用凡心，你会气死，搞不好去跳楼。你用佛心，哎呀，男人有欲望，好可怜哦！啊，希望我来世不要有欲望，对不对？而且原谅他，因为你用佛心，你就不会恨他，你会同情他。所以阿弥陀佛的心都是这样，越坏的他越爱他。但是我们凡夫的，你不好，我骂你。你就是凡心。如果你是个佛教徒，你先生晚上出去喝酒，你要回来说，老公你好伟大，为了我们的家庭你牺牲这么大，我为你念佛，我为你回向，你这个才叫修行人，了解吗？修行必须碰到事情展现你的佛性。你的儿子说，妈妈你信什么教了，我跟你信，因为你表现这么好的人格思想伟大，这个才叫佛法。千万不要指着鼻子骂对方，你错了，这个就是没有佛性。请问观音菩萨有没有骂过你啊？那你为什么你要骂人呢？观音菩萨都不忍心骂我们，观音菩萨骂我们，我们就不来了，不行，观音菩萨不会骂我们。阿弥陀佛永远不伤害你，哪怕你命最后一条最后一念，他都要来等你，来吧，来到我的国土吧。只要你愿意，只要你相信，念一句阿弥陀佛，你到我的极乐，阿弥陀佛不舍弃我们。所以各位，我们永远不要舍弃佛，好不好啊？永远不要。所以这个叫发愿。我们今天发这样的愿来受报关斋戒，我们把自己通通交给阿弥陀佛，通通交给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好不好？这才叫佛弟子。那怎么会吵架呢？就不会抱怨你，就所以各位一个人在这个世间不用担心，因为我的生命已经供养佛菩萨，佛菩萨会加持我，会引导我，这样我只是一个工具而已吧，啊，所以一点都不用烦恼。所以唯愿诸佛菩萨摄受于我，啊，诸佛菩萨就会永远的保护你，因为你已经欲愿成佛，啊，交给了佛了。然后再来，我今归命圣菩提，那我们要说八关斋戒，
我今归命，我今天把我的生命来皈依一子，皈依佛是皈什么？念一下，无上菩提心，就是你的佛性啊。所以我们皈依了圆满的佛，皈依了所有清净的菩萨众，我发广大菩提心，今天所做的一切自他利益皆成就，愿自己家人，愿国家社会，愿世界圆满，好不好啊？所以这两天要选首相了，我们赶快努力一点。那一定会安排一个对大家有帮助的人事物，但是你不能挑哪一个哦，谁选上我们都护持谁，对不对？因为什么样的人都有佛性，天主教、基督教没有宗教的人都有佛性，你用佛性回现给他，他的佛性就会扩大，他就会自然想要去爱人、帮助人，他就会升起一个使命感，这就是佛法。杀人放火的央杰摩罗、大妓女、莲花舍女，都可以看到佛而发起出离心、菩提心的。因为什么？这是最宝贵的佛性。所以各位不要放弃别人，因为再坏的人、再一只小蚂蚁都有佛性。所以希望我们发这个广大菩提心，让自己跟众生都可以成就，为自己众生忏除一切不善业。今天我们以身口意的十善业来消除过去的不善业的业障，也帮助别人随喜无边众福运。这个世间所有人所做的善根啊，盖寺庙啊，老人院啊，捐钱给医院啊，我们都随喜。首先当过午不食，那今天首发万斋戒啊，基本上晚上不能吃啊。今天英国的中午时间是太阳正中是1:15，所以我们今天1:15之前把中午饭吃完，好不好啊？然后呢，晚上就不能吃，刚好减肥，喝水，喝水就好了啊！你不要说那我喝一点牛奶、豆浆，那你就不用吃了，因为牛奶、豆浆吃了你就饱了，因为它让你饿饿的，你脑筋才会清楚啊！所以在行为上过午不食，后修八种长养法，然后就后面这八条。长养善根，解脱得到功德，往生净土。一日一夜八关斋戒，可以长养善根，种下成佛的因，而且往生净土，中品众生。所以可以把这八条守好。那再来，我们要忏悔，忏悔就是忏悔身口意的恶业。我们为什么会造恶业？因为我们内心有烦恼，贪嗔痴，这个烦恼，它这个心态就会让你促使你去造业。身体会杀生、偷盗、邪淫，所以女生要忏悔的是什么？堕胎胎儿，这个很重要啊！如果你流产胎儿，不是血排位就会超度，而是说你真心要跟他们忏悔啊！再来，我们为他们守八关斋戒要回向，所以杀生、偷盗。那我们一般人，你还没有吃素，甚至你过去有杀生，那你就借这个机会忏悔啊！虽然你没办法天天吃素，那至少斋戒日就把它净化一下，忏悔杀生、偷盗、邪淫。口呢，骂人、骗人、说是非、讲奇语、没有意义的虚伪的话啊，所以口业要忏悔。意业后面有写贪欲嗔恚愚痴，包括傲慢啊，傲慢就是说我条件比你好，我有傲慢的想法。特别在英国，各位看到白人、黑人、黄种人，有时候好像有一些人会比较傲慢啊，这个傲慢也会产生很大的问题。所以傲慢、嫉妒、怀疑这些恶业，所以简单的说，有这些烦恼，你身口意就会造业，然后呢，你就会造下轮回痛苦的因，这一辈子生病啊，哪里不顺啊，车祸啊，来世轮回啊。所以佛陀制定八关斋戒，各位一个月如果圆圆满满是要守6天。就可以把这一辈子的什么恶业，包括过累世的恶业都忏除掉，啊！所以那现在要带着各位忏悔，所以说若今。